透过 X 光片，清楚看到一根长达8公分的钢钉就出现在左边颈部，差点就刺穿喉咙及食道。只是医师从外观查看，根本就没有异状，没有插破大血管，没有插破气管，没有插破食道。从我们颈椎前面的这个肌肉啦，跟肌层间的空隙。原来钢钉已经在体内长达15年，而且最早出现的位置在右边肩膀。因为这名30几岁从事快递工作的男子，15年前骨折打了钢钉固定，没想到3年前发现不适，照了 X 光片后才发现钢钉断裂，跑到脖子附近。由于没有持续追踪，3年后竟然跑到左肩，最后更插进颈部。这个钢钉，当他在送货的时候，他会举手嘛？他举手这样可能长时间，他就慢慢移位了。他跟他职业有点关系。第一眼看到，连医师也吓出一身冷汗，因为颈部有食道、甲状腺、气管及动静脉血管，要是不小心刺穿任何部位，恐怕后果都不堪设想。如果刺破食道，那不得了，会引起这个胸中隔的那个发炎蜂窝组织炎。那如果刺破血管，马上就没命了。还好，医生及时将钢钉取出，总算化解了一场危机。而钢钉在体内流浪的过程，更是被刊登在最新的医学病例报告国际期刊，要让其他医师及病患知道，下次遇到类似情况，可千万不能再大意忽略。TVBS 新闻方志成和一信高雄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